开始折。好，大家看啊，现在正在折这个战斗猫的旗的和我们台湾来的兄弟 John 呢。我们现在在哪里？看，好，可以了。我现在正在拍这个沙希德的无人机被乌军缴获，我们战斗猫很荣幸的被他们邀请到现场，签字在上面，并且带大家看一个特别的地方。所有的战利品，士兵们都送到这里集中。你在这里既可以看到 FPV， 也可以看到带着尾翼还没有拆除的各种炮弹，迫击炮、子弹、尾翼、燃烧弹，后面是军旗，还有战士们值得骄傲的、最值得骄傲的国旗、军旗和他们的臂章。很荣幸啊，我们台湾和乌克兰的臂章也在这里。